那么下面是第16个，这个以这个终结啊，就是祝大愿而做回向，就是终结这个所有的这些大愿呢，就是然后在这里做回向。其实刚才就是这以上的话呢，有些注释里面呢，就是讲是这以上的就是中间的这几个系统呢，主要讲这个释地菩萨的一些这个境界啊，就是发愿地的就是释地菩萨的一些这个境界，就是也有这样的这个说法。然后我们在这里就是现在第16个这个终结这个诸大愿而回向呢，我所修行无有量，获得无量诸功德，安住无量诸心中，了达一切神通力。那么这个意思呢，就是说，这个因为上面呢，就是已经讲了这个16个，就是当然里面有很多的小的这种发愿呢，就是大的方面呢，就是有16大这个愿。那么16大，就归纳起来的话呢，就是实际上是我所修的，就是一切的这个从发菩提心，一直呢就是到这个最后的这个功德圆满之间的所有的这些修学呢，就是无有量的无量这个无边的就是从这个无量无边的。然后他获得的这个是前面是因，就是然后他获得的这个果呢，就是功德啊，就是这个也是无量的。其实这个寄送呢，就是以前印度的有个别就是大德呢，就是把它安立为这个佛地啊，就是因为前面是这个实体的这个整个法院，然后这个最后一个寄送呢，就是以佛地来讲的。如果这个以佛地来讲的话呢，那么从第一次发菩提心一直到这个最后实地末尾之间的所有的这个行为和发心和这些功德呢，就是确实是无有量的。大家都知道，就是一般就是如来的这个功德的话呢，那不要说是如来的所有的这个身语意和，或者说是一切的这个功德啊，就是哪怕是他的这个肉体啊，或者说是我们的如来的这个一句这个语言呐、或者是如来的一个毛孔的这个功德的话呢，那么得地的菩萨的是难以衡量，阿罗汉的是很难以衡量的。那这样的话是他这个引底的这些修学呢，就是也是无有量的，不像我们一样的，我们就是修了就是。就是这一辈子我已经修学了，就是2、3年，就是你学佛多少？我学了，现在已经第4年了，就是很长。我现在学了第4年了，你念了多少？哇，我念的特别特别多，我念的大概是可能有10万金刚萨埵心咒吧。现在城市里面的人呢，就是自己觉得这个修学呢，就是自己认为是无有量的，但我们看来呢，修学是有量的，就是不是什么那个就是刻了1万个大图啊，我修学多少多少，我看了2本书啊，就等等等，就是这些都是修学是有量的，就是然后如果这个修学是无有量，你看我真的就是菩萨就是光是这个自己的土木劳瘁，就是做这个布施的这个量的事，就是我们凡夫人是根本无法想象的。就无法想象的。那这样的话呢，他的这个行为无有量的，这个最后呢，就是功德也是无有量的。那么就是功德和这样的这个修学，就是无有量，安住在这样无量的这个行为当中，无量的这样的这个境界当中的话呢，能了到一切神通力，就是佛的这个，比如说十力啊，就是还要这个18这个不共法，这个是什么这个四无畏等等，就是想好这个圆满，就是这些都是就是无量不可思议的这个神通力啊，就是佛的这个不管是身语意的，就是哪一个神通的话呢，就是都是不可思议的。所以我们在这里发愿的时候的话呢，那么就是说我这个所修学无有量，功德也无有量，功德和修学所得到的境界也是无有量。最后呢，就是了到的这个神通无有量，神通无有量的话呢，那么就是也就是说一切的这个利益众生的量呢，就是也是不可思议的。这个就像是《华严经》当中也是有比较这个相同的，就是无量无数劫积极智慧积极智功德就是无量无数劫当中呢，就是积极智功德的。然后这个无量界海中修行诸大愿的，什么这个光速菩萨心具足一切地。说是这个无量的这个界当中呢，就是修这个就六度这个万行呢，就是广大这个誓愿呐，菩萨的这些行为。最后的话呢，就是实地圆满，就是获得这个无学体的功德，就是佛的这个真正的这些功德的话呢，那的确是最后是很难以就是测度的，难以这个衡量的，难以呢就是给别人就是就计算呢，就是这样的。所以我们在这里呢，就是
应该就降到了就是最后的这个佛陀的这种就是不可思议的这个功德就是这种功德呢，就是依靠我们现在的这个修行人就是发愿而得到的。因此我们在发愿的过程当中，也是想就是将来就是有一天呢，就是一定要让我就是得到，就像是释迦牟尼佛、阿弥陀佛和不动佛那样的，就是通过无量这个世日的这个修行呢，就是所得到的这个生于于无量无边的这个功德。这种功德呢，就是并不是现在我们世间人的有些富贵人，就是有了钱就自己也舍不得花，就给别人也不给，最后死的时候全部存在这个银行里面，就是不是这样的，就是应该是对无量无边的众生呢，就是直接和间接就是有非常大的这个利益，就是一定要我变成这样的佛陀。就是我们在发愿的过程当中呢，也应该这样发愿就是这样发愿。然后这个是我们已经讲了，就是16个课盘当中的，就是大约呢已经讲了。然后下面呢就是讲那个就是前一段时间我们就是讲那个真心广大誓愿呢，分一个真实这个广大誓愿和还有这个宣说这个发愿之际，就是当时可能有2个课盘，但是这个课盘呢，我们跟那个藏文的。和韩文有点不相同的，就是所以我今天稍微有点调整，就是到时你们方便的时候呢，说这个前面那个就是广大誓愿呢，就是真实这个发广大誓愿呢，我们以16个课盘呢已经结束了，然后就是其实这个呢分这个3就是一个是。发这个真实广大誓愿和还有呢就是如何这个发愿回向最后呢就宣说发愿之际就是去宣说这个发愿之际，就是分3个，就是其中就是第一个就是真实发愿以16个课盘来已经讲完了，然后现在第2个呢就是如何发愿回向就是这个前面的如果你们课盘记的话，那就是稍微那个一下就是稍微就是调整一下，就应该就比较不错了。其实我们那个普贤行愿品呢，韩文当中是如何发愿回向跟那个回向的功德2个呢，就是它是韩文当中是就先讲那个如何发愿回向，然后讲发愿的这个功德。藏文当中是先讲那个发愿回向的功德，然后讲如何发愿。但是我们后面的这个藏文，你们懂藏文的人一看的是，其实普贤行愿品后面呢，就是全部都是对错了的，就是从这个一下的话，那就是全是对错了的，就是那方便的时候看怎么样，不然那个不过韩文的印的藏文的印如果念诵的话都是可以的，但是如果你那个要么用这个韩文它自己的意义念诵的是应该也可以，只不过是我们在课诵经里面放的时候呢就是每一个寄诵呢就是这个音可以，就是藏文的音是可以的，但是那个内容呢就是根本不是它的内容，就是最后面的这个拉在前面，前面的那到后面，就是好像以前我们不知道是当时是我没有注意还是别人就是放在哪里，就是拉荣克颂集的第一个创始人呢可能是但拉荣克颂集是对我应该有错误的时候谁都说是我跟我没有关系，就是然后有功德的时候呢谁都说强，就是这是我做的。所以这个课诵集呢，就是不过也这样念诵应该可以的，就是音的念诵可以的，但是后面的这个意呢，就是应该不是这个意义了。就是我看你们方便懂藏文的话，那看不懂藏文的事也没事，就是观清净就可以。不过也没有什么，就念诵的时候我们韩文念韩文的，藏文念藏文的话，就应该就是没有什么这个大的那个差别。那应该是以后我们如果什么那种课诵机印的话，那就是应该把这个韩文就是纳在这个最好韩文和藏文是对上，就是这样的话好一点。然后韩文上面呢就是不用改变，就是如果韩文自己单独念诵的时候不用改变，在藏文里面念诵的时候，最好是把这个藏文的内容呢就是跟那个诵词要对得上就是下一次你们编那个拉荣课诵机的时候，因为我们现在拉荣课诵机呢就是每一个仁波切也编一个，然后就是我们学院里面也是编了好多的，印了好多的。我的这个上面的是有拉荣课诵机3个，你看是这样的一个，然后这样的一个，还有这样的一个，不知道谁放的，反正我这上面有放了好多。所以这个上面呢，不知道不行行愿品是怎么，但是都是可能，